加拿大惊艳番茄红瀑布。在艾伯塔省的卡梅伦瀑布原本流水清澈，但一场大雨之后竟然变成番茄咁嘅红色。瀑布源头是洛基山脉一个湖，那里的沉积岩有1亿5千万年历史。岩石里面的红色沉积物被暴雨冲出，这个奇景在去年7月出现，一个女摄影师等了2个钟才影到瀑布变红，之后流水已经回复正常的颜色。有人甚至质疑啲相系咪假嘅，但专家就话暴雨将红色沉积物冲出并唔出奇。